传言幽暗森林中有一处神秘的怪物市场，只有被森林认可的人才有资格进入。兄弟们，这市场的怪物种类还真不少，什么变异僵尸、变异末影人，应有尽有。等等，这啥玩意？蜘蛛的身体加上猪头和猪脚的蜘蛛？哎，好嘛！老板人呐，还做不做生意了？什么事情啊？这蜘蛛还瞅着挺有意思，这多少钱？什么玩意儿？一只猪要5万块钱，你咋不去抢呢？救命啊！美女，你先别急啊，狒狒我这就给你赎回来，才10万而已，小看狒狒我的财力啊！美女吧，其实这个围栏里面也挺安全的。哎，这买不起还不让看看吗？这服务还差不多，虽然我没有钱，但是顾客就是上帝。你要是把我伺候好，那说不定……不是，这咋还把上帝给关起来了？该不会是要拿我卖钱吧？更是，你这多少有点不尊重人了。狒狒我好歹比旁边那只猪值钱吧？兄弟，我这好端端的来一趟怪物市场，自己却变成了商品，不行，我得赶紧想办法让其他人把我买走，然后趁机逃命要紧。来人了，大哥，看这，狒狒我便宜，不要钱，干活勤快，还有绝活，你看。阿爸，要不我还是再等等。我来。哎，你想干嘛？太残暴了。兄弟们，看来我被这傻子给买走了。既然这傻子看着也不太聪明，那这也好办呢。这地上全是土，咱直接向下挖一条地道，那不就通往自由了？照着这个进度，马上就能逃出去。通了。不是啊，谁没事搁这底下还修个监狱啊？人呢？确实不太聪明啊，自己摔死。行吧，那趁现在咱赶紧回去装上开关，拜拜了你了。好了，这老板把狒狒我当做商品羞辱，咱可不能这么放过他。趁他不在，把他关的怪物全给放了。哎呀，这怎么回事呀？没错，就是他把你们关起来。兄弟们，跟我上！这就叫什么自食其果。打他！不是，我好心救你们出来，你们打我干啥呀？一群人白眼了。还不快走！等会儿被追上了，咱俩都别活了。等会儿，美女，你还愣啥呀？快跟我走！千万不要看电视的时候睡着，否则你看到的节目将变得十分诡异。切，这一看就是骗人。狒狒，我是一点不信。啥情况？恐怖片里面的怪物怎么开始蹦迪了？一定是我眼花了。这个傻狗！好家伙，给你能的，在电视里还这么嚣张！来，有本事你出来打我！好。不是大哥，这刚那个不懂。太残暴了！兄弟们，你们说说这叫什么事儿啊？狒狒我竟然被电视里的怪物给打。这次我专门买了一个超小型电视，你们看，这还没个手机大，我看他怎么钻出。那之前不是挺厉害的吗？有本事你再出来呀！你等着。切，就伸出一只手而已，你还想把我拽进去啊？来，给你拽。大哥，刚才我开过玩笑。原来如此，两个世界是通过电视连接的。怪物们站在电视面前表演，就是咱们现实世界里看到的节目。而狒狒我现在挨揍，那就是现场直播呀！没想到我费英明一世，竟然被抓进电视机里当做牛马，演猴戏给观众看，太屈辱了。哎，这怪物现在就守在电视机附近，我要是想通过电视回到现实，那就得先把这个怪物解决掉。这样吧，在这个怪物的食物里面下毒，毒死。来杯82年咖啡。好嘞，这就过去，给他来一颗伸腿瞪眼丸。这怪物块头那么大，不得加大点药量啊！老大，您的咖啡来了。什么玩意儿？这个是最新的抹茶咖啡，这纯天然的，真没毒。你看，这我喝完啥事都没有。干的见效了。没事啊，狒狒我还有普兰 B 昏睡喷雾，就这么喷一下，那大象都得躺在地上。我喷。这什么玩意儿？这啥情况？这我也没喷他。玩呢。总算是回到现实世界，不过这怪物始终是个麻烦，得想一个办法。这电视里放的是有了，咱在对面摆一个金刚世界，进去吧你。别叫唤了，你看看你身后是啥？你看看，还得是我金刚老祖力。
话说，如果你们获得了可以穿越电视机的能力，你们最想穿越哪部电影呢？前面好像有情况。你有病吧你，吓我一跳，这大雪天的急啥？哎，前面好像有个人。狗狗快来，阿姨这儿有上好的火腿肠。哎呦我去，狗跑了！哎，快停下，你这个傻狗！完了，这下要出事儿。上当了吧？居然又是你！别废话，我拿命来！你有完没完你啊？这事儿都过去4年了，你还记着呢？一边去！你这个疯婆你！呸！真是，不就当年把你儿子杀了吗？这多大点事儿啊？跟狗皮膏药似的，甩还甩不掉了。就是，爸爸快看，他又飞回来了。儿子，你抓稳了，咱直接从这冲过去。还我儿子！还个屁！爸爸，你好好开车吧。马上就到了，别急。爸爸，我去，又来了！儿子，做好准备。你还往哪儿去伤害我？上边拿去！爸，你疯了你呀！你把我儿子还给我呀！你儿子都死了，我上哪儿还给你？要不我当你儿子吧？把手放开！我不管，你还我儿子！我都说了你，再动我开枪了啊！上一边拉去，你疯婆你！溜了！气死你！终于把他给甩掉！你个老秃子，你不当好死你！对，我就是秃，咋的了？嘿，我去，这么大的雪糕，这娘们儿这是遭了多大的天气？老天都看不下去了。下就是，快跑！完了！我的哎呀，好险呐！今天差点就栽到这里了。儿啊，以后找老婆千万别找这种，太吓人了。知道了，爸爸。哎呀，终于是到家了，这今天是把我累坏了呀。哎呀，是啊，今天要是没遇到老仙女，咱早就回家，真的是。哎，算了，事儿都已经过去，你喂完狗记得把作业写了啊，我先睡觉了。知道了，爸爸。行。哎，还有一只呢。这儿子经历了这么多，也算是成长。看来我这个当爹的也差不多可以退休了呀。咋了这是？狗狗呀，你死得好惨呐！狗死了？对呀，死了也好，这平时见到我就咬，这下轻松多了。狗子，你放心呐，我一定会替你报仇的。报仇？难道说我一直给狗喂巧克力的事儿让他给发现了？那个差不多了啊，你该去写作业去了啊！整这些破玩意儿没啥用，学习要紧，知道吧？啥玩意儿？啊！我上次我妈死了，你让我去学习啊！这次我喜欢的狗死了，你还让我学习？你可真是我亲爹呀！那可是一条狗啊！咋的？不听我话了是不是？去不去？我不去，我要去买狗，我不跟你搞那些乱七八糟的。还买狗？你爱去不去？你有能耐你就别进这个家，整的好像让你学习是害你似的。不就是一条狗吗？天天还老咬我，死了也好。我回家了啊，你进不进来？我不去。你真不进来？我不进去。你确定？你有完没完呢？说了不进的。你爱咋地咋地，不进去拉倒，我自己进去。真是整谁怕谁？听这个声音，这是又跟儿子吵架了。对呀，这我看个书都看不下去。你那就是个脑袋，你能看个啥？哎呀，这娃儿还年轻呢，不懂事啊。做父亲的不要管得太紧嘛。闭嘴！你还真让我走啊？哼，我就知道我儿子离不开我。进来吧，儿子，明天咱一起。哎，人呢？儿子，你在哪儿呢？你不会不要你爹了吧？看这个足迹，我儿子应该是往这边走。看，果然足迹到这里就断了，来了几个土匪。哼，我正愁一股气没地儿撒呢，你们还送上门了。先用斧头的冰属性把他冻住，然后冲到他前面，用盾牌给他一把拍碎，直接反弹，哎，再给他挑起来，最后一斧子拍死。还有圆撅，看我操作战歌旗。切，轻松搞定。奇怪，这小崽子他能跑哪儿去呢？我去，被偷袭了！哎，哇，你这只熊，你有病吧你呀！既然你来惹事儿，那就疼！直接开启斯巴达之怒！你个熊崽子，你搞偷袭是吧？啊，我这斯巴达之怒，你信我跟你玩呢？锤死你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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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嚯！嘿！哦，我的！
傻了吧？完了，怒气值没了，咱赶紧砍两刀，就是现在，处决，直接处决！哎呦我去！姿势要帅，我去又来了！不是你先松开，咱好好说，差不多得了，这天我堂堂战神，我还打不过一只狗熊了，我你别说，这头熊力气还挺大的。哎呦我去！新娘嘞，你别打我呀！哟，这反抗！你看我怎么收拾你啊！小样，我把你脖子勒住，我看你还想怎么的？哎，这什么情况？我去，这难道就是传说中的纸糊的？不对，这个好像是……这怎么能是你呢？儿子呀，儿子！我刚这是打他了，爸爸。你刚才变成一头熊，让我打了一顿呢，差点把你给打死了，你一点印象都没有？啥玩意儿？我还能变成熊啊？总之你以后不许乱跑了，听到没？知道了，爸爸。行，那我们先回家吧。哎呀，总算是回家了，这下终于能安心睡一觉。爸，你说咱下期还做不做？点赞过2万的话，咱就接着更。哦，那也行。我为什么能变成一头熊呢？我怎么知道？那他是熊大还是熊二呢？我去，完了，熊妈来了！赶紧抄家伙！这下麻烦了！管他是熊爹还是熊妈，照打不误。一天天还这么让人睡觉了啊？谁呀？啊，刚才那雷是不是你劈的？赶紧说话！对呀，是谁呀？那头熊是我爸杀的，有本事找他！我去，爸，咱这好像打不过呀。别慌，气势上咱不能输。我说你们仨呀，这咋就这么能吃呢？那么多黑化皮皮虾，1天不到就给炫完了。你看你们现在胖的，哎，本来我想着狒狒我家大业大，养你们仨我也养得起，不就多吃一点吗？结果呢，你们仨这种的，直接把我这基地都给压塌了。现在整个基地都泡在海里，农业区和养殖场全部停工了不说，再这么泡下去，那整个基地都得被海水腐蚀掉。这么下去可不行啊！现在基地都被淹没了，先不说3个熊能不能吃饱，我自己都快要风餐露宿了。昨天参考了一下评论区，解决办法目前也就只有一个，就是给这3头胖熊减肥。只要他们恢复到正常体重，那我这个基地就可以再次浮出水面了。有道理。这个减肥呀，搞清楚原理其实很简单，说白了那就是脂肪太多嘛。之前我在地球的时候就看到过一种减脂方法，叫做燃脂法。按这个字面的意思来说，就是燃烧脂肪。这我懂啊，直接在这3头熊身体下面塞个小型火山口，这样不就燃脂了吗？当然了，如果粉丝也想过来帮帮我，那大家也可以动手点赞，点1个赞呢，我就加上1个火山口，这样火力更猛。如果能点2万个赞，我直接。你们看，这才一会儿功夫，3头熊就瘦了不少。不过我好像闻到有一股肉香味儿，还有点饿，纳了闷儿了，这肉味是哪儿来的呀？你是不是觉得自己很幽默？不好，这3头傻熊都快被我烤熟了。这看来燃脂法应该是不太行。那既然这样的话，还有另外一个办法，运动减肥法。这样，你们赶紧给我老老实实游泳啊！今天要是运动量不够，你们晚上没饭吃。不行了。哎，你们刚开始就偷懒呢，这么下去不行啊！这样吧，咱偷偷的给他们加点佐料进去，往里面放上1条大龙虾，监督他们运动。这么下去不就没办法偷懒了？你们看，把大龙虾放进去不到一会儿，3头傻熊的运动量直接就上去。打他！他们居然合伙把大龙虾给打死了！哎，别吃，管住嘴！这麻烦了呀，这可咋办呢？放大龙虾进去，本来是想赶他们运动的，这结果大龙虾被吃了。让我来想想，有了，这北极熊的天敌是冰虫利维坦，那也就是说，如果我把他们带到冰虫利维坦那儿，北极熊看到岂不是跑得贼懒快？这运动量不一下就上来了。但是这样的话，危险系数也高了不少，稍有不慎就非死即残呐！兄弟们，你们说我要不要带着他们几个去冰虫利维坦那儿好好训练一下？如果去的话呢，就在屏幕上扣个1；如果不去的话呢，就在屏幕上扣个2。行，看来还是扣1的多，那咱这就赶紧出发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终于到北极熊老家了呀！看到你们兄弟了吧？如果不想死，就赶紧给我跑快点。哎，这还差不多嘛，不错，我骑着狒狒摩托，看着3头傻熊被冰虫利维坦追来追去，这实在是太爽了呀！这要是有爆米花跟可乐，那就更好了呀！什么动静？你好，完了，你别盯着我呀，我这肉又不好吃，浑身一点肥肉都没有。算了，不管了，36计走为上，快跑！
这回冰虫利维坦算是追不上了，好险，差点就让他给当做小零食给吃了。哎，你们仨啥时候跟过来了？而且这还瘦到原来的正常体型了。兄弟们，看来狒狒我的计划是靠谱的呀！北极熊减肥大获成功，而且不光如此，这仨货经过我的折磨啊，不对，经过我的锻炼后啊，那勤快了不少。之前这些熊吃了睡，睡了吃，现在你们看，工作起来勤勤恳恳，天黑了也不睡觉，这多省心。那么现在基地危机解除，北极熊也成功减肥，那我也该睡会儿觉去。好了，那么这期视频到这里结束了，我是狒狒，下期见，拜拜。兄弟们，你们知道普通人修仙有多难？人家修仙世家的富二代刚开始修炼就无限灵丹妙药供应，分分钟就成仙。再反观我，无门无派，无妻无子，想要拿到灵丹只能靠抢，对吧？机会来了，赶紧过去瞅瞅。前面有2个门派弟子为了争夺秘药打得2败俱伤，此时你选择这还用选呢？当然是趁你病要你命啊，直接上去抢，让他们感受一下修仙界的残酷。哈，看我浩然心灵！别老子闭嘴！学，让他们感受一下修仙界的残酷。好家伙，这伤害这么高的吗？一招直接就秒我！看来这凡人修仙传修的不是仙呐，这修的是血压呀！哎，说来也是，这我一介散修咋能斗得过名门世家呢？看来还是得投靠一个山门才行。不过投靠山门之前，咱得先有一定实力，去外面游历一番。运气好的话，能碰到一些奇遇，如果能成功化解掉，那就可以获得丰富的资源。快看，这居然有一只鲲，它告诉我它的牙被东西卡住了，希望我能帮它剔牙。这个为了修仙忍了。啥情况啊？我居然被鲲给吃掉了！老东西，你不讲武德呀！你被困在肚子里面出不来了，同时肚子疼，想要上厕所。此时你选择1，先想办法从这里面逃出去； 2，死前舒舒服服上个厕所。这都没命了，那肯定是得选。鲲肚子一阵翻滚，把你吐了出来，同时吐出来了很多珍贵的灵丹妙药。这也行啊，这下直接发了呀！你看，靠着这些仙丹，我的实力一路突飞猛进，转眼就来到了筑基期。不说咱实力有多厉害，最起码别人不敢再随便惹我。哎，死了这么多人，原来有魔道的人正在攻打修仙门派，那我岂能坐视不管？冲！好家伙，没想到我现在的实力居然这么强，一个人就把他们全干掉了。你们看，这里的百姓不光十分感谢我，就连掌门都想收我做他的徒弟，甚至都把他们的绝世武功传给了我。好家伙，经过这次事件之后，我不光成为了内门弟子，修为也来到了筑基后期，看来过不了多久我就能成为金丹修士了呀。那这岂不是还可以御空飞行？切，又有门派来攻打我们了，小问题，看我不轻松。滚出去！不是，这门派和门派之间的实力差距这么大呀？对呀。兄弟们，这个游戏叫做《凡人修仙传》，主打的就是一个心目中的修仙世界 ，IP 正版授权，剧情高度还原。即使像我一样是个散修，那也有很多种方法成仙。有句话怎么说的？道法万千，皆可成仙。那么还有什么门派要好一些？就等你们来体验了。点击左下角进入游戏，漫漫仙途等你来探索。好了，那么这期视频到这里结束了，我是狒狒，下期见，拜拜。